它，而且拆下格栅会使组装更容易。下一步是拿一块蒸发式冷却垫，就是空气冷却器中常用的那种，以风扇的前格栅为导向，小心的在垫子上描绘出整个圆，以便进行精确切割，确保更紧密的切合、更干净的表面，并使整个 DIY 项目更容易组装。蒸发冷却垫通过吸收水分来帮助冷却空气，使风扇的气流在炎热的天气里感觉更凉爽、更舒适。将蒸发冷却垫裁剪成与风扇格栅圆形相匹配的形状后，再标记出垫子的中心位置。这一步骤对于确保更好的对齐、精确的配合以及更高效的项目成果至关重要。准备好蒸发冷却垫后，接着准备一根软管，以便进行改装用于该项目。首先。